早上高兴干啥呢？一个人在这儿喝汤的，爷爷上午来了，过来看高兴来了。今天我们也买个羊回山上。嘿，高兴，饿不着你了是吧？自己一个人在这儿喝汤，拿个勺子。小姐，去哪了？那高兴自己喝吧，赶紧喝。可以，赶紧喝。对，喝好了，换了衣服，去买羊去。买只羊，又过节。哎，回来。爷爷了。爷爷不是取钱了。取钱去了？嗯。取钱干啥？啊？买个羊，咱们买就行了嘛。他说不用。哎呀，爷爷有钱了。嗯，他自己有。我还说咱们买了就行了。他说不用。他说自己有。嗯、然后，嗯，我自己买。哎呀，他给你钱，你去买。给多少？10万嘛。10万，一个拉客。嗯。给谁？他等一下给我，我去买羊嘛。哎呀，爷爷有钱了。爷爷不是，爷爷的弟弟，爷爷的姐姐的儿子发给银行里面。发给爷爷？嗯。哦。哎呀，爷爷的姐姐的儿子也行，可以的。买羊还买啥？不知道，还有买。他说有什么事买嘛，没关系。我还以为就买一只羊，咱们给他买也行。他说不用了。哦，原来是爷爷姐姐的儿子给爷爷发的，那买了。行。那什么时候走？爷爷去银行了。嗯，好。下次手机你跟这么说，你别那个啥了，发到你那儿你直接到取出来了，从提款机到现在你的卡都是出来。不知道问了，不知道。嗯，那走了。妹妹走吧。走呀。妹妹也走。啊，那走。出发了。我还说下来买只爷爷，叔叔不是要下来买了吗？爷爷跑下来了。嗯。爷爷的应该拿着爷爷过来。哎呀。我还说买只羊，咱们给他买就行了。结果是人家，是不是又过节呀？对呀、啊。过什么节了又？我也安慰你，咋子了？安说姐。啊。又过什么节了？不知道，名字我也不知道。白色羊杀嘛？哎呀，这个你们这个地方也不知道，这个羊不知道咋惹你们了，动不动过节就要杀羊，好嘛？哥哥，哥哥，叫哥哥，叫奶奶。嗯，行了。走吧。去跟买羊去。还有啥？不是这个门关了，高兴休息。他自己关了呀，那个自己能关掉了呀。能。嗯。你不按他一会儿，他自己就关了。他开一开。这。买羊去。每天出来得去这个外面这个草滩里面跑一圈，不跑一圈不上车是吧？哎，嘿，我说你了，老说你了，哎。好嘛，每次出来非得在这个草滩里面溜一圈了，哎呀，就跑累了，不让逮他，你看，得走，看摔倒的，走了，上车，累了，啊，来到这个羊场了。
现在不知道他们要买什么样的羊了。哎呀，亏我不说，我说还能便宜一点，烧鸡。嗯，不让我说话。那个，买绵羊不买山羊？哎，买绵羊了。小姐，买这样的？这个和那个大兔子一样大。哦，买个羊你买个大点的，这样的跟兔子一样大呢。闹不好我一个能吃个烤全羊呀，这个羊。买这么小个羊，开车走了一上午，还不够油钱的，我感觉。这个羊真没有大的，我感觉我们内蒙的羊一个掉它三四个大的，小的可怜了。绵羊，司机，那个大，对，稍微买个大点的。哎呀，买个羊仔，对，那个还大点。要么买个大一点的，这是买了两头羊，两个羊加起来有40公斤吧。这两个羊加起来也就是40-50公斤，我感觉。我们那边的羊一个羊就100多公斤。这属于大羊，还往大羊，这羊养不大的，两只，多少钱一公斤了？800。啊，一公斤800。我买650就能买上，你还不让我说话，烧鸡。好嘛，我们去年买的都是650。哪里？山羊700。这个不是没有数这个大的呀。我这26公斤一个羊。一个羊26公斤。七百公斤，一公斤700，便宜100吗？七百，我说我650就能买上，你不相信？早知道你们都不要进来，我进来买650最多。你买这种的，然后都是这种的，不是？哎呀，好了，走吧。那就是50公斤嘛，两只羊。50公斤，700。35000。1000多块钱两只羊，人民币不到2000块钱。也不便宜，一只羊和800多块钱人民币，就像买两个羊羔子一样。对，扔上去就行了嘛。高兴呀，你看看，不挺牢的。我卖，我挣650能买上，最多650。他们熬来熬去700，那多花50米币一公斤。扔上去就行了吗？